有没有想过叫老公也加入来探个班？我觉得现在还没有必要用到它，毕竟现在就是有电话跟iPad。我们不能拿电话哎。哦，不能拿电话，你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那 iPad 也不能带吗？啊，不能带电话还带 iPad。看来都是来真的。实境节目光录音就很忙了，由林心如带领华灯小姐们郭雪芙、杨谨华、谢欣颖、江宜蓉走出光酒店到野外扎营。不过还没开拍，有人就先自我爆料了。请问你们谁睡觉是会打呼的？我是觉得也不用那么老实哎。怎么真的有人就哎这个休息啊？你那么酷的人，你睡觉竟然这样子哦？鼾声哦，好，恭喜你呼声最高。可以发那个耳塞给大家。没有用，你相信我，请期待。因为我鼻子不好，就会打呼啊。我以为至少一半的人会去，我以为之前录影经验就是非常棒，但那一次经验好像最后不是很好。对，为什么？下雨吗？还是？不是宿醉。哦，宿醉。哦，那不是常态吗？不是。可是这个实境秀能喝醉吗？因为你们还得要收东西，还得要拍哦。我觉得到时候看现场的感觉。OK。我觉得喝酒是一种感觉。是。哎，心如怎么有什么话要说？因为我很怕我们大家都会放飞自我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我好期待。我们这几个人超不受控的。对呀，这5个里面就有演艺圈至少3大酒鬼在里面。底下谁最不受控？对，跟镜头上插最多。喝了酒他们都很不受控。我觉得大家的状态应该是很开心的时候都会不太一样，每个人对康的定义不同。对，可是我们就把这个推给没有来的人好了。刘品言、琼轩姐。谁的酒量最好啊？哦，应该是他我吧？我们没有，他酒量很好。我第一次跟他喝的时候，我觉得小女生很会喝没有，是我们的酒量地板，酒量地标，拉低我们的平均值。我一个人就可以拉垮全部人。好哟，太期待小姐们放飞自我的模样。而活动当天也是林心如与杨谨华入围金钟后首次碰面，两人更下了这个约定。我们当天我们在群里就互相恭喜了。对，有没有偷偷较劲一下？可能在服装为什么喜欢我们较劲哦？因为剧里面你们就是教那种对，去露营看我们谁把谁灌醉。我们从戏里面一直比，我们在录影也比一下好了。好，比什么？对，比手腕。比手腕不是那个啦，那个。对，可以。然后或者是比洗碗，比拖地。哎，录影不用拖地啊，不用拖地。哦，我想说把家里弄干净一点。这很累啊。就是伯杰哥有没有特别给你一些加油打气？用就平常心，我没有落榜平常心，没有，反而是恭喜他比较多啦，因为就是很替他开心。那我的话，我本来就是金马常客，不是，本来就是当下把戏拍好就好。我觉得有没有入围那个是额外的，所以倒还好。只能说今年的竞争真的很激烈。小记者现在这预祝大家都有好消息啦！完全乐成员苏俊宏采访报道。关注你的